还有一个没到，还有一个是吧？对。欢迎你们，欢迎你们来我们广州做客，来我们这个毛尖湾做客。小时候啊，上初中的时候稍微有点挨骂，现在。很小的时候又白嘛，最近都是长大了就更白嘛。最近都是到处夸她，说女儿好可爱是吗？很乖的女儿。她昨天问我要什么，我说我就要你呀、啊。她问我喜欢什么，我说我就喜欢你呀、啊。你这个表姐在怎么吗？这个是我要，洗的衣服。好的，等一下。我以为说是送你的礼物。我天哪！好，这是个大饭店，这是大饭店，我以为是个小馆子，结果是个大饭店，我一下子刷新了对许昂玉卓的印象，我以后抱着许昂玉卓的大腿，太富贵了吧，太富贵了吧，我天哪，没发现，你看那个许昂在上面都干嘛，这是酒楼啊，我的妈呀，这是细节，走了。是不是说某一个女孩的酸奶，然后呢，他没有扫码，扫码投票的这种旅游，是不是说我失败了？可以回来吃饭也不好，在家里睡觉吗？那也怎么回事？谁没有尝过失败的，对吧？然后他下了节目以后，让再来个摄影师跟拍啊，回家以后他妈怎么打？我点了那个茶树菇干锅，铁锅茶树菇，你看这人气，阿姨都爱吃，对，连老板都爱吃，老板都爱吃，真的太好吃了。我主要点的是那个人气很高，我看本来他们只点了一个辣的鱼，然后我说我想吃清蒸的，然后旁边的小姐姐默默说一句，要不给你双拼逼，我天，这么人性，这么高级，这么人性化，就上来这么大一盆，上两个鱼的鱼。一个是清蒸，一个是辣，太棒了。对，还有饺子。瑞哥，别人就吃的开心，不辣的也说话了。嗯，这一碗饭怎么这么好？你都两碗那里的话厉害了吧？我觉得那个虾炸得很酥很脆的，很好吃。然后这个肉，这个肉就是肥肉的部分，真的很糯，就是就怎么说，不像肥肉了已经。马老师，咱用点那个《舌尖上的中国》去点评一下，不太可以。我这个不就是《舌尖上中国》吗？来说一下。入口即化，入口即化，这都有都哎呦，你看，酥到了，酥到这种程度，酥到舌尖都里去了，怎么样？
说你给大家准备了红包，这个红包是，这红包我只能他说告诉我一定要这样取，让你自己选，因为里边好像有埋伏。最外面那个，对，中间那个，这个吧，这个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先开瑞哥的。我觉得，你看，来，我告诉你，他是虽然厚，但是绝对不多，因为他这我都能分析出来，1块、二、2块、5块。所以，瑞哥觉得自己最多是吧？对。来，瑞哥，我以为他看到了一个什么？你哈哈，你会是最安全的那一个吗？秀出你的绝技变安全舞是什么意思啊？秀出什么意思啊？这是鬼屋吗？你的绝技，你的绝技，我的绝技。他那个手戏表演完了，绝技。所以在场没有其他人可以是吗？这个动作吗？这绝对不可以。我告诉你，就活这么大就没有人可以。我可以大拇手，他比大拇手。这也不是往后撅，不是往前撅。好吧。他们的表情是。多吗？哦。哦。再翻300。这次饭是带能请了对吗？天哪！我不会为此要付出这么多代价吧？多少多少来数一数。340。好，340。高宇哥的眼神，死瞧我，你们赚好多呀！我天哪！要分给小伙伴。最大的红包。哎呦，还好啦！恭喜你拿到了今晚最大红包，但独乐乐不如众乐乐，请在 WeChat 群发布100元红包。现在就发，现在就发！快快快，我抢了，我抢了！马老师要不要也抢？不要，我不要了。那就是设置4个。我准备好了。100块设置4位。16块8毛4。
哎呀，他有，你抢了我50块钱，哇！你还要分我吗？你还忍心吗？我当然忍心呢。许阳就还剩20多块钱了。哎呦，我们最亲的人啊，差一个。流泪。好，那所以 Taco 你还有一个权利，你要平分谁的红包嘞？那我不分你了，我分阿阳了吧？阿阳权利有我的半分力。还收钱收？不用了，不用了，私下联系。天使。所以阿阳是188给 Taco 要给多少嘞？阿阳算一下。199。到底干嘛呢？你敢静下来吗？静下来吗？他是我的软球，他是我的软球。那你跟我